我真的吃了那个什么莲花清瘟一点用都没有。小姐姐给我的抗病毒颗粒，我要吃药了，不吃莲花清瘟了。对于这里的防疫管理，我真的是无语了。昨天晚上好不容易找到那个就是那个学生宿舍的那里，发现没有人可以住，然后后来这边的防疫跟我们说不能住，不允许住那里，因为那里不属于他们管理。就是说，如果我们住那里的话，就是他连饭都不会发给我们，核酸也不会做，药也没有，所以住那里的话，就完完全全真的是不行。后来就搬到了，后来才找了这个地方，找了这个管理室。唉，真的是一言难尽啊！昨天晚上好几个很老的老奶奶，还有一个妇女带着一个宝宝，一个婴儿，看起来才刚出生的样子，特别特别小，就住在这个走廊上面，被子也没有，住的是那个折叠的床。现在我睡的也是折叠床。今天早上起来，不知道他们去哪里去了。就是进来了之后，自己找地方住吧，找不着就自己想办法，就是这样。没有床位就自己想办法。真的搞不懂，既然没有这样的管理能力，为什么要拉这么多人来？真的完完全全就是在折腾老百姓，特别是好多藏族阿家，就是很老了，背了好多老奶奶嘛，背了好多的行李啊，背就是衣服啊，就是一大包的，然后又在那里咳，又咳得特别厉害，然后又在你背着包在那里走，在那里排队，就而且昨天晚上真的好冷好冷啊，冷得我就是现在感冒都加重了好多。方舱第一餐早餐，这里是粥、馒头、鸡蛋、榨菜。早上吃这个还可以，还可以。跟我一起住的这个小姐姐挺好的，挺照顾我的，一直让我使劲的喝水，使劲的喝水。她一直给我接水，接满了让我一直喝，一直喝。就是因为我感冒比较严重啊，她还好一点。我昨晚一直咳，一直咳，咳了好久，然后她就让我晚上起来吃药。我说空腹吃药不太好，就没有吃。早上起来吃了早饭之后再吃的药。还带了一只小泰迪，小泰迪。灰色的小泰迪挺可爱的。我这个里面这些衣服都是这个小姐姐给我穿的，她让我多穿一点，使劲多穿一点，然后就是让我流一点汗嘛，多喝一点热水，然后流一点汗，这种可能就会好一些。难受了，主要是鼻子又不通，又咳得厉害的很。昨天晚上我感觉要窒息了，因为2个鼻子都不通，一点点都不通。这个管理室就是这个样子。然后我睡的这个折叠的小床，这里还有个阳台。但是这个房间灯是有的，但是没有电，不能充电。我只能把充电宝拿到其他那个一个藏族大爷的房间里面去充电去了。因为我吃那个莲花清瘟又没有什么用，然后也没有发其他的药，现在也没有莲花清瘟也其实也没有发，所以现在只能靠大量的喝水。希望这几天尽快的好起来，因为其实我已经感冒有4天了，4天一直没有好。时间盒，看外面好多好多人，他们都开始自由活动了。隔离第1天的第2餐，现在4点半，下午4点半吃中午饭，这是饭，盒饭。我有看到这个早上那个菜品呢。我有鸡腿，我们给它分了吧。那我不许，你留着慢慢吃吧。2人分了一个鸡腿。今天恭喜入住第1天，加个鸡腿。
你算了吧，那个就我那个朋友，他估计应该不一定给你送，因为他负责所有的，他应该不会给你送，他们这边没人。我现在就看他这边的有没有人，如果有的话，他会给我回复，能送的话让他帮你买一下。冬瓜、白菜，这个是什么？南瓜炒肉，其实味道也还行。捡了一个帽子，在住的地方捡了一个太阳帽，出来溜达一下。辉宝，辉宝，小屁股，小屁股，小尾巴，激动得很。你们看看这个学校，这里宿舍，那边也是一栋宿舍，这里有2栋，那个后面还有2栋，6栋。这个小姐姐是跟我同住的小姐姐。哎呀，她在拉屎。行了行了，哎呀，小泰迪。辉宝，辉宝，辉宝，嗯哼，嗯哼。这边的本地人是真的是很会享受生活的，没事的时候就出来过个零卡，野炊一下。我现在穿的衣服穿的特别的多，然后在这里晒晒太阳。小姐姐跟我说让我出出汗，然后明天可能就会好一些，所以我就忍着，好热啊，然后出一下汗。你这么老的老奶奶都出来隔离来了。这是今天的晚餐，刚刚领回来的，有白菜、青椒炒肉、黄瓜炒鸡蛋。这里还有我的中午的小半个的鸡腿，吃掉它。晚上不吃，半夜都会饿醒的。这个是窗户外面，我们对面的那一栋楼，我们后面的那一栋楼。这一栋楼一层大概可以住100个人，有5层，就是一栋楼就是500个。我们这里有6栋楼，6栋学生宿舍500个，大概就3000个人。就这一个学校大概就隔离了3000个人。今天都没有发药，这个是托人买来的感冒0颗粒，吃一下。再吃一点阿莫西林，明天会不会好一点？外面好多人找药，但是也没有发，他们发也是发莲花清瘟。连个勺子都没有，就这样吧。搅一搅，搅一搅。昨天睡觉基本上就睡了2个小时，今天下午去晒了太阳之后，睡了一下下午觉，睡得好好哦，好久都没有睡得那么好了。这几天鼻子又不通，感冒鼻子又不通，真的是太难受了。